好，台股热，今天已经冲上8000点了。很多的婆婆妈妈、菜篮族啊，都很喜欢名嘴。有一位，这位叫做刘俊耀啊，但是呢，他也被这个股民啊称为是比尔盖茨。哇，这么厉害呀、啊！只是今年过年以来，好几次的行情都没说准哦，说涨的都跌啊，说跌的都涨，这个话还能听吗？让很多他的 fans 以及网友的股民呢，跟着他操作股票的时候，气得在网络上面大骂说，快要被嘎死了啦！我代表刘俊耀，俊耀你好，受不了。这是他资深媒体人刘俊耀分析股市闯出名号，不少股民视他为比尔盖耀，但现在却被笑称是空头指标。今天非常的开心，对，去海完全都被放空到了，终于开始哎，你会引发十大名怨第一名怨哦？为什么？因为大家说，哎呦，股票今天跌了，跌有什么关系？然后一定要那么开心，会引发名怨，获利了结了。原来刘俊耀上财经节目畅谈投资理财，爆股票却频频出贼。例如3月3号，刘俊耀大秀私房菜，看好嘉格，看空英格尔，但拿出实际盘面股价来比对，嘉格连跌4天，而刘俊耀看空的英格尔却是从3月4号的47.6元一路涨，3月22号已经冲到63元。我的私房菜里面呢，做多的这只就是中概股，所以他做多嘉格，放空英格尔。过年前，刘俊耀在2月1号节目中又强调，过完年台股就会涨。但看看实际行情，大盘走势从2月22号的7560点，半个多月来最多只维持在7700点上下，没有出现大行情。菜篮族另外一种族群，他们就是靠股票呢在那边进进出出的，大家都有一套股票金，对，然后呢都在讲这些东西的时候，你就想嘛。这些人他都知道要去买这些股票的时候，那谁要赚钱，谁要赔钱？大家都赚钱吗？股票是大家都能够赚钱的吗？我想不是。就是股票大家都不是能赚钱，网络股民也忍不住抱怨刘俊耀分析失准，应该称他为反向指标。还有网友气说被嘎死了，只是惹来吐槽声浪，刘俊耀也不是滋味。中央新闻邓杰、黄淑文台北采访报道。